把鸡跟他做，还有一杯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你好，薄荷香蕉新品上线，这边我来扫您微信。哦，选。茶冻淘洗香柠绿，做少冰吗？要去冰。不焦虑一下子可以试一下，有手边喝的，大概等个3分钟左右啊。现在是中杯啊。好。这要给你打包吗？谢谢光临。
哎，算了，先这样吧。你好，按一下，谢谢。怎么做到一点泡都没有？这不有泡吗？这个真做不到。
舀出来的茶怎么会没有泡泡嘞？臣妾做不到啊！你看，不都是泡泡吗？上个洗手间去，应该去完再开的。看一会商场，云商场。